民国几年呐、80年代了，好像是民国80年代。所以把这个记忆我们也可以把它记下来。真心不露思维，所以思维的时候就不是真心。然后妄心呢，本无处所，就是我们的妄心没有地方所在。之前不是用茶杯来举例嘛？我们的茶杯我很喜欢，结果把它打破了，他喜欢的心去哪里？找不到，他没有地方所在。就妄心本无处所。三际求心心不有三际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要求过去心、现在心、未来心都求不到。三际求心，心不有，没有。心不有处，妄言空。心既然没有过去心，没有现在心，没有未来心，我们要攀岩的那个攀岩都没有地方攀岩的。所以三际求心，心不有，心不有处，妄言已经空了。妄言空处即菩提，妄言的空处就是菩提。然后无相光中常自在，没有形象的光，常自在。所以我们就是了解这边呢，因为他讲到呢，那个一颗荧光色归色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个来解说比较详细。因为那个无相之光就是荧光，就是我们那个佛性之光，它没有形象，可是它非常亮。我曾经讲说我们那个佛性发挥的那个光年，100,000个日夜，我们一个日夜一对日夜就已经很亮，它是100,000个日夜，那么亮，我们的佛性那个光，可是我们都没看到他说要讲说无相的光，没有形象的那个光，他等到什么时候看到？各位姐姐，什么时候可以看到？当这个故业是怎么看的？这个故业看讲我才跟可是我们是要做这个心跟这个银行去得故业。所以我们就是了解有对待以后，那个就会呈现的那个现象。静无言，得无力。这个静切切，我们无言，这个无言各位知道吗？肉眼，边眼，然后呢，慧眼、华眼、佛眼，无眼，这个无眼。我们呢都有了肉眼，不是有五对眼睛，而是一对眼睛里面具备有5种功能作用。我们呢一般都有肉眼，然后我们呢从修持方面我们可以得到天眼。然后呢我们修持方面，我们从我们佛性之中可以得到慧眼，慧眼是因行。然后我们努力修持可以得到华眼，华眼呢就是后来得到智慧，这个华眼最难得。这一个众生的根器如何，你有华眼你就能够看得出来。那他要用什么法来修，你也会知道，那个叫华眼。然后最后呢，具备前面的4眼都有，就有佛眼，就是无眼。那无眼呢就前见。静无言，所以我们了解说在凡尘，要努力学的道理是蛮多的，还有正确的方向，这个静无言，